原神玩家的两种面孔。平时我知道啊，用得着你来教我吗？我玩原神都这么久了，刷怪还需要你来帮忙吗？你就搁那儿站着，哼，笑话，我已经不是萌新了，就算我86车歪了7，我也开心，不像某些人天天只知道秀秀秀。还有些人啊，自己阳寿都快用完了都不知道，我是因为全玩生命防御怎么啦？总好过有些人天天拿单身献祭好吧。我长命百岁我开心，我孤独终老我骄傲。我真的不擅长跟人沟通，真的不要跟我说话，我只想养老婆玩个单机游戏怎么呀。小宝你又歪了。没有，怎么可能歪呢？我上辈子就是那啥，是一条斜线，我就天天搁那歪着，我想怎么歪，哎，他就怎么歪，哎，我一点都不嫉妒的，一天三顿饭照样吃得下去，用不着你来打扰我 ，OK？ 我不需要朋友，不。对萌新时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像什么打不过的怪、过不去的任务、隐藏宝箱，通通都可以问我的，原神玩家都很友好的。千万不要客气，前期一个人玩游戏特别痛苦，一定要找个人带你。哇，你真好，跟你关系好的大佬应该超级多吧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